大家好，我是艾迪。今天呢，是我第一次以 vlog 的形式来分享我平时的照片都是怎么拍摄的。所以呢，我一大早就来到了纽约的中央公园。你可以看到我身后是曼哈顿的高楼。早上的中央公园呢，其实是汪星人的世界。你可以看到到处都是小狗，特别开心的在草地上跑着。其实现在室外的温度呢，已经在-3度了。真的特别的冷，比前两天要冷太多太多了。因为昨天其实早上刚下过雪，但是现在呢基本上已经看不到任何雪的痕迹了。现在是早上的8:30，所以游客还不是特别的多，这个时候拍照呢最合适。因为白天的时候差不多10点游客都起床之后，整个的公园里边全都是人。但是冬天应该好多了，毕竟没有人像摄影师这么是有神经病，大早上起来8点来中央公园拍照吧。但是纽约的中央公园作为整个曼哈顿最著名的旅游景点，可以说几乎是所有的游客都会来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我打算今天在这儿拍一组不一样的游客照。我觉得我已经不能穿得再臃肿了，但是我还是觉得挺冷的。现在手跟脚已经不太听使唤了，所以说冬天拍照一定要两大法宝。第一个就是这个手套，这可不是一般的手套。哎，这是一个专门为摄影师设计的手套，两边的这两个手指都可以打开，这样呢就会很容易的去摁快门，也不会显得那么笨拙了。再有一个呢，的哥同款暖水壶，一定要有这两个东西。现在呢，我就打算在这儿拍一张中央公园的游客照，但是呢，这张照片的主角不是我，是谁呢？是他。他是一只北极狐，所以他一点都不怕冷。你看他穿的没有裤子。下面我们就去给刘看山拍一张游客照吧。这个时候呢，翻转屏就非常好用了，可以用非常低的角度来看一下我的构图好不好。我在这个岩石上拍肯定是不平衡的，所以可以使用这个相机自带的水平仪摁一下这个键。由于刘看山距离背后的建筑非常的远，所以呢，如果使用大光圈的话，背景虚化就会变得非常的严重，就看不太清楚后面都是什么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需要缩小光圈。我使用的是光圈 F11。这个人站的位置就是我刚才拍照的地方，中央公园最佳拍摄点。这座小石桥是中央公园非常有名的一个拍摄景点，因为它距离市中心的这些建筑特别的近，冬天前面都覆盖上雪的时候特别的漂亮。如果今年有雪，我一定会回来拍的，一定要下雪哦。
们下一站去那儿。在这种不平的表面拍摄呢，可以使用一点蓝丁胶。我平时携带它的时候呢，就是把它放到这样的一个塑料纸片里边，因为它本身很粘，会粘得到处都是。用的时候呢，其实只需要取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把它放在脚底，这样它也可以粘在任何一个位置。看，不会掉，露出来的部分呢，到时候在照片里边 Photoshop 掉就可以了。你是不是已经 get 到了这种打卡的新方式？所以从今天开始呢，你就可以带着玩具一起去旅行了。特别现在是年底，其实冬天能拍的东西不是特别的多，所以这样正好是一个很好的借口，能够出去走一走，强迫自己去练习一下。尽管天气很冷，但是整个的拍摄过程我还是挺开心的。好吧，就这样吧，我准备回家了。什么？你说你没有玩具？那你还不赶紧去买去？我们下次拍摄再见吧。